就这个。你可以拿我远一点吗？那等你比较懂事的时候，有感觉，有听过爸爸讲那种话，说哎呀，如果是个男人就好了这一类的话吗？没有，那倒没有，他们就把我捧在手心。我没有给他这么大的压力。所以你小时候是被娇生惯养，宠养，宠到七岁啊。所以我妹出生的时候，我是很讨厌她的。好，一个来分家产。对，就是因为我已经习惯了那样的七年，我没有办法一时之间就很大方的大气。所以你有偷偷捏她吗？有。就她在摇篮里就捏吗？对，就我会把她弄哭。你怎么恐怖啊？我的天，我很坏。吸引父母的，有用枕头盖住他的脸吗？没有，没有那么严重。哇塞，盖盖他把它拨开。不，他很明显会吸引我们注意。比如说，我们当初借了个摄影机，照顾小孩的过程，他马上说：“爸爸，我在这边，照我，照我。”我这样吗？好讨厌哦！怎么这么？他会这样讲，好可怜，他不照你。他们知道小，因为我妹真的很可爱，很可爱。说真的，我妹真的长得很漂亮，圆嘟嘟很可爱。对。然后那种你对什么？你看过我妹？然后那时候，因为我们。那时候是很晚生，所以亲戚小朋友都已经长得很大了，对，所以大家自然对最小就会非常的千金宠爱在一起，对啊，很爱他。但是我们在他们两个兄弟之间哈，就是说建立感情，我们其实蛮用心的。当我知道老婆怀孕的时候，就会教育老大说：“哎，妈妈肚子里面有个 baby 啦啊！”所以每天都会叫他跟肚子讲话。他真的听得懂吗？他听得懂，然后他就会亲一下，晚上睡觉之后啊 ，good night mommy， 然后 good night 弟弟，然后亲一下肚子。然后到我们去医院生小孩，生小孩，小孩回家的第一天，我们回来的时候还带了一个礼物回来，然后送给他，就这是弟弟带回来送给你的礼物，所以他就很期待弟弟赶快买通他，而且要小小的贿赂。那结果他真的弟弟出来以后，他没有对弟弟有他很爱弟弟吃醋的态度吗？没有，他非常爱弟弟啊，每次人家说，就像我最记得有一次，他那时候让我好感动，你知道，我们在医院里面，小孩子刚出生的时候，常常会打预防针，然后打针的时候就要到那个医疗室里面，我们大人不能进去。那他在旁边一直跟着，所以护士我看也没有太在意他，就他就进去。那一打针，你就听到小 baby 在那边啊，他一声就哭出来了。然后我坐在门口，我就突然一下听到那个我老大在里面，站在那个小婴儿床旁边，还扒在那上面，他就很大声喊：“弟弟，弟弟，不要哭，不要哭，我在这里，我在这里。”哦，听到我好感动，然后就这是平常他打针，我们在跟他安慰他，哇，比舍琳娜就是有人性，对，这么多。那你小时候这就不能怪舍琳娜，因为嘛，那你就教育错了。哦，没错，对，身教。小时候，因为我们差七岁，七岁是一个很尴尬的，差很多。那你妹妹难道没有抱怨过她一直在穿你的旧衣服这些吗？没有，我妹崇拜我。从小就崇拜他，他从小就爱我，而且就跟在我屁股后面。因为你小时候就红了吗？因为我大女儿她很抢眼，从小就很抢眼，比如说喜欢唱歌，那成绩不错，所以她小孩子心中说哇，这就是我的偶像对象。OK， 她本身就把她崇拜的对象。何荣呢？你们家？哦，我是从小就跟我的儿子讲说，因为她是妹妹，所以男的一定要让女的。对，所以呢，包括像什么抢玩具啊。然后我就一定会解决这个纷争的时候，我就跟他说，因为她是妹妹，她是妹妹，她小你两岁，所以先让她玩。嗯哼，所以要养成 lady first 的那种。那你也有几乎要忘记帮她拍照吗？还是不会？对啊，你刚才讲的时候，我就想说，我回去真的要多会，一不小心你就突然发现，哎，第二电脑打开容易忽略，是不是？因为我儿子连 DV 的那个影带都有，可是女儿就很少，女儿现在都是直接用手机拍，那连 DV 都省了。OK， 对啊。所以比较会忽略了，对，是因为照顾两个会变得很忙，是不是？也不是，因为我觉得主要是因为你第一胎的时候你完全没有经验，第一胎生出来之后你照顾他，等到他长了差不多两三岁、四五岁的时候，你就知道说大概他的那个成长过程就是这样子。所以第二胎遇到什么样状况的时候，你都已经很有经验，了然于胸，你就知道说大概啊，比如说他生气或者他生病的时候，你怎么去处理，你就不会那么的紧张。OK， 就很有经验。这个其实我有经验，有经验。比如说第一胎生的时候，第一胎摔跤。哦，马上抱医院去。对，比如说从那个娃娃车跌下来，对，蹦一声好大声，你怕脑震荡什么，很紧张啊。对，马上到医院急诊，医生说没事啊，对，修个小包自然就好了。第二胎一样摔了，不理他，突破啊，万金油擦擦，结果那个小的就碰到状况，一摔之后他后来这个肿起来了，他肿，我想啊，是不是神经啊？台湾银啊就是银啊钉啊就是那种疮啊，疥疮。疥疮。对，那我想啊，那银啊钉啊就是找那个土药膏药。贴上去，黑黑的膏药。你给小孩贴一个膏药。对，我给他贴个膏药啊，就贴了一个礼拜。膏药那种。贴上去，想要这化脓膏药。哇。结果一个多礼拜之后，他越来越大，整个肿起来像个小馒头一样。哇。才到医院去，
那个医生呢，一看到说怎么这么久才过来，那我就想说本能反应，刚刚本能反应嘛，第二胎了。我想没事啊，对，结果就这个状况。OK， 那他现在有没有疤啊？有没有疤？头发上面还好，头顶。想到疤，不注意说，说不定姐姐还特别暗。其实是被我按大的，不会吧？任爸不择言，竟让史丽娜当场。就是这段时间，爸爸要陪吗？我那个时候有陪，我们在，他是在月子中心。OK， 好，已经有月子中心了。对，所以那段时间我等于也住在月子中心。嗯，然后要干嘛呢？就什么都准备好嘛，就是比如说电动玩具啊，录影带、DVD。电玩是给谁玩？给妈妈玩啊。千万不要，千万不要，因为他在那边每天没事啊。因为坐月子其实是很可以看电视吧？可以。其实坐月子我觉得其实蛮会前面几天过了之后就会有点无聊了。那我就很怕他无聊。哦，所以就尽量给他准备一些。那你要陪在旁边，对，陪他聊天，陪他聊天。你也陪着坐月子吗？我觉得月子一定要陪，而且陪产一定要陪。对，对，就是他生产那个当下，你一定要陪。嗯，那你那时候有坐月子中心吗？没有，完全没有这个东西，在家坐吧，在家里面。可是在家坐月子，意思就是那个 baby 也就要放回家里去。是啊，对，他们在一起。其实我真的觉得台湾月子中心这个文化发明的实在太好了。嗯，那我觉得其实主要是替你照顾 baby， 对不对？对，因为你知道小孩子刚生下来的时候，哈，说真的，你跟他也不那么熟，对，啊，然后你也不是不这么熟，真的，有吗？还是认熟？你有时候会觉得说，因为你有，有时候那小孩生下来天性，我就会很爱他。其实不是，那个感情也是慢慢培养。你会刚开始你会看到他，你觉得他跟我到底有什么关系？对呀，啊，那你会慢慢建立起来的。任爸爸那时候并不是演艺圈的人，他你要上班吧？对，我上班，我太太是老师，还好有放假。那是他的长辈来照顾他？没有，正好那个时候我的岳母要照顾。我舅子的孩子正好也生了，也另外一个跟我差不多。当时我被要求啊，当时是我女儿是冬天生的嘛，十月底生的，很冷的，那个时候台北是非常冷。然后我岳丈要求，孩子皮肤比较敏感，他说不准用洗衣粉洗，怕敏感，所以小孩子会受不了。你没有洗衣粉洗小孩啊？不是洗尿布，以前是尿布，贴身衣物，洗尿布，以前是尿布，以前帮我是没有很贵啊。这尿布回收的尿布一直在用，怎么那么古老啊？我以为都是 baby 都是用帮老师。所以当时我岳丈规定照片是黑白的吗？有黑白的，要笑死我！当时规定我每一片都要肥皂洗，每片都是肥皂洗。那么刚刚聂云讲说，您在坐月子中心的时候，其实中国古老的传统是很重要，就是坐月子妇人啊是不能动眼睛看。啊、其实传统中国人坐月子，他有一套。古法的是有道理，那还有那种他那个月子餐，好像现在月子餐都给你安排得很好，每天吃什么几那，其实古老的月子餐是一个礼拜吃一样东西，是三餐一样哦，是一整个礼拜。所以其实那个是对于现代人来讲，其实是有点痛苦的了。那现在就真的就发展了，我觉得月子对女人来讲，其实有点像是脱胎换骨，重生啊，是重生。就是如果月做不好的话，你之后的那人生可能会走得有点黑白。你们好像都很懂这些事，哎，当然，其实刚刚忽略了一个重要的东西，中医有一个生化汤，啊，生化汤非常每天都要喝的，对，真的非常重要， okay， 可以重生。所以任爸爸是重生，爸爸是一个很那个照顾你妈的人吗？你讲这个我必须在现在吗？以前从小就照顾，我现在必须用这个节目机会啊，表达我的心态，真情告白一下吗？我记得前几天哈，那个刘畊宏不是。讲说他这个原谅他太太那个事情啊，然后他说他结婚听过，他结婚50天了，3天，他50天了，他说他依然有恋爱的感觉。我当下就看报的时候，当下就跟我太太讲，我说阿兰，我跟你结婚31年了，我依然有恋爱的感觉啊。哇，好感人，就是讲出来这个话。哎，可是你这样讲的时候，那太太是什么反应的？晚上表现比较好一点。我以前都当真，后来我妈私底下跟我讲，说我爸都乱讲。崛起红日语，不是，你没听过40岁的男人只剩一张嘴巴？对，我妈就是告诉我这句话。对。可是我爸每次啊，他都很爱在众人面前就是这样讲啊，表现。当然在家他也是这样。恋爱。然后可是我妈只要有人在哦，他就这样，就是推，就是啊，你嘴巴讲啊，讨厌死了这样。可是这次我们去旅游的时候，被我的同事发现，就是我妈其实很依赖我爸。没有人看到的时候，她就这样，
这样勾他，然后这样牵他。只是一有人在，我妈就很爱面子，不知道为什么。那如果平常在马路上呢，两个人会手牵着手走吗？我觉得应该是会，因为我没有看到。可是如果有朋友在，他就会把爸爸推开。他就会觉得对，然后我爸可能就过去。